这根传动轴是因为司机富贵拉了一车大石头超载了40吨，在起步的时候一脚油门轰到底，直接导致花键轴位置发生了断裂。按理说损坏这么严重，已经没有维修的价值了，就是维修好也会很容易发生2次断裂。但是对于富贵来说，秉承能省1块绝不省9毛的人生理念，再次请自己的大佬表进行维修。反正这种维修也不是第一次干了，如果出事也是别人的事。师傅则通过4抓找盘找平断裂的花键轴，随后掏出电焊，直接在断裂处进行焊接，这样是为了断裂的地方更加平整。在国内这样的二手的都比重新维修的要强很多，毕竟已经出现的伤口会伤上加伤。师傅则用小锤子把焊渣敲掉，断裂的地方被师傅修补了很大一块，接着在修复的基础上开始车销。懂维修技术的应该都知道，像这种传动轴维修其实并不复杂，只要重新削平焊接上就可以了。随后工人用钳子把车削好的花键轴夹下来，这个传动轴当时断裂的挺干脆，仿佛一个干脆面，断裂处不留一丝残渣。花键轴连接处因为断裂地方非常靠近套筒，所以需要用电焊补上凹陷的地方，就是不知道焊接后这个地方的强度还能不能达到原来的1/10。焊接好后用打磨机把焊接不平整的地方重新修理平整，随后工人手抬传动轴从车床的另一头插进找盘内，师傅则通过简单的分针找平移固定好传动轴。巴铁在维修的时候一般都没有太高科技的仪器，都是很简单工具就可以完成操作，毕竟他们只是维修，用的是别人，实在过意不去，那就多随200卢比的礼金就可以了。焊接地方被车削得非常平整，为了更好的焊接传动轴，需要用钻头在传动轴中心位置打出中心螺孔，随后师傅用手指抚摸是否继续车削，毕竟工具不够，只能双手来凑了。接着工人则用夹子把花键轴重新放到车床上面，慢慢的对准传动轴，并用尾床固定好。师傅则用米尺测量一下长度，以防焊接好后长度不够，那就非常麻烦了，毕竟在敲断重新焊接又得花1个小时的时间。师傅拼接好后也不重新找平，就直接焊接起来。看来师傅对自己的手艺还是非常有信心的。第一次焊接后需要把焊渣敲掉，这样才能保证下一次的焊接质量。如果一直不停的焊接直接堆满，那就很容易发生断裂。毕竟富贵是自己的亲老表，他也不想早早的吃富贵的大西菜。师傅继续焊接余下的缝隙，不得不说师傅的焊接技术还是非常牛叉的，也就是他身在巴基斯坦不用考证，这要是在国内怎么也能考个技师资格证书。焊接到这个程度基本上算是焊接完成了，然后用锤子把表面的焊渣敲掉，师傅继续用车床把焊接突出的表面车削干净，这样焊接的地方才能变得更加完美。车削过后的表面非常光滑，如果不仔细根本看不出来这是重新焊接的。这样一个报废已经不能再报废的传动轴就维修好了。接着师傅把传动轴从车床抬下来，这次师傅只收富贵3500卢比，毕竟自己才是把车床玩的最溜的那个男人。